去年美国发布石油制裁令之后，全世界并没有听从命令，而是跟伊朗站在一起反对美国霸权。伊朗在得到全世界的支援后，腰杆子挺得特别直，即使面对美国部署在中东的航母战斗群和各类先进武器也毫不畏惧。就在去年时，伊朗连续试射了多枚导弹，这引起了美国的警觉。特朗普政府一再警告伊朗不要试射了，否则后果自负。然后伊朗革命卫队压根不理美国警告，甚至变本加厉的宣称要发射火箭。看到如此情况，美国的强迫症又犯了。根据俄罗斯媒体9日报道称，伊朗精锐卫队社会事务副指挥官纳德在2018年12月的采访被曝光，采访中他表示，如果美国真的对伊朗动手，那么美国将面临失去更多的中东军事基地，伊朗有能力在反击中摧毁他们。伊朗的导弹和火箭技术已经在过去十年中有很大飞跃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警告称，伊朗宣称要在数月内发射三枚太空运载火箭，这种行为破坏了联合国第2231号决议不准发射导弹的规定。美国对于这种挑衅行为绝不会袖手旁观，希望伊朗终止任何跟导弹有关的行动，以免陷入更大的制裁中。然而伊朗回应称，2231号决议并没有禁止伊朗发射导弹。美国这是强词夺理，看来美国又想找借口制裁伊朗，只不过这个借口没有一点新意，对付伊朗没一点用处。站在伊朗的角度看，发射火箭只是保家卫国用，并没有威胁到谁。美国为了维护霸权主义，是不是太自私了？而美国之所以伊朗发展火箭耿耿于怀，是因为他们认为伊朗的火箭可以达到一箭双雕的目的，既可以用来发射卫星，也能用来发射导弹。而这次伊朗宣布要发射火箭的时间很敏感，正值美伊关系剑拔弩张之际。就在去年11月美国宣布对伊朗进行石油经济制裁以来，双方积极调兵遣将，大有一触即发的态势。不过特朗普对伊朗的极限施压并没有起到什么效果，反而让伊朗国内上下团结一致，齐心协力对抗美国压力。既然美伊两国撕破了脸，也就不存在什么谁怕谁的问题了。伊朗认为自己发展运载火箭是不可剥夺的权利，无需经过他国同意。之所以如此强硬，是因为伊朗发展火箭只想摆脱美国的监控。现在伊朗边界对面几乎都是美军的军舰和飞机，他们热衷于偷窥伊朗情报，而且这种习惯从伊斯兰革命就开始了，目前已经初具规模。比如美国发射升空的索引系列侦察卫星，无时无刻不在监视住伊朗的动静，甚至有讯息说在天气能见度良好的情况下，索引卫星还能发现伊朗导弹发射车里面有没有人。为了有效监控伊朗，美军还在伊朗周边国家伊拉克、科威特、卡塔等国部署了多架型号的战术侦察机，他们频繁在霍尔木兹海峡上空飞行拍照，搜集伊朗军队的情报。另外美国还跟伊朗反政府组织暗中勾结，为他们提供培训和活动资金支援，而这些组织也成为了美国情报的内线，出卖伊朗政府情报给美军。美国这么搞，自然想给伊朗制造无形压力，以达到不战而屈人之兵的目的。因此为了防止情报泄露，伊朗需要向航天领域进军，因为太空是开放的，谁都不可能隐藏自己进出太空的踪迹。这样一来，伊朗就能撕开美国的监控网络。2017年时，伊朗成功试射了神鸟号运载火箭，这可是伊朗自行研发的运载火箭，未来还能发射侦察卫星，这由不得美国不紧张。